前2天，我认识的一个病人到呼吸科看病，从年初就有咳嗽咳痰的症状，经常咳白色泡沫痰，每天咳咳咔咔。因为抽了几10年烟了，家里人也就没在意，吃了点止咳药呢，也没什么效果。早晨起来总感觉有痰呼在嗓子眼里，有时候直接被痰憋醒，无论怎么咳也咳不出来，最后咳得已经胸痛很难受，甚至偶尔还会心悸等。这才来到医院一检查，慢性支气管炎。不管是普通感冒还是流感引起的反复咳嗽超过1个月，尤其是爱抽烟的一定要重视。炎症因子持续刺激气道黏膜，会导致气道敏感性逐渐增高，时间长了就容易引发脑慢支、哮喘甚至慢阻肺。而对于久咳不止的情况，检查没有急性肺炎等，单使用镇咳药是远远不够的。它的关键在于消炎，从根源上修复受损的呼吸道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试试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。它里面就有2种成分，一个是菠萝蛋白酶，是从菠萝中提取出来的天然抗炎药，可以裂解粘性蛋白等堵塞物，小型剪刀一样把痰液剪碎稀释后排出体外，修复呼吸道损伤的部位。还有一种成分是猪胆粉，出自名医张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》，由猪胆打粉而成，可以益肺润燥、止咳平喘。2种成分简单干净，标本兼治。更重要的是，它不含麻黄素，麻黄碱没有依赖性，长期服用也放心。当然，平时的调理也是必不可少的，尽量戒烟，饮食尽量清淡一些，不要吃辛辣、刺激、油腻的食物，有助于病情的恢复。